又来到天堂。有请一号选手。签收单，签收单。不是不是，你这走错方向了。真是不好意思，一时没忍住。你要想进入天堂，就得喝下这碗孟婆汤。好，没问题。你确定你已经忘得一干二净了吗？我非常确定。好，你可以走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干嘛？你干嘛？来人，拉下去，猛灌孟婆汤。天使大人，我已经喝了十大碗孟婆汤了，已经忘却凡尘了。好，那么你是哪里的呢？我是云，哪里来着？算了算了，算你通过了，走吧。好嘞。哦，好，你是我的神。你给我回来，来人，继续给我灌。又来了，你确定真的忘记了？我这回非常确定。那行，这几句话都念出来。听我说，谢谢你，因为有你温暖了自己。来人。我是云南的，我是云南的。我都说了，我忘得一干二净，你还不信吗？那好吧，你走吧。哎，你孤身走暗香。什么？哎，你不跪的模样。啥 ？Come on, the way。哎，鼻塞。